父母心疼儿女生活压力大是再自然不过的事。一名六旬妇人不舍儿子媳妇过得辛苦，每个礼拜从台北买3、4千元的菜坐高铁到台南送给儿子一家，没想到却被儿子跟媳妇嫌弃，让他失望不已，最后更死心和儿子断绝联络2年多。妇人的另名媳妇在脸书抱怨公社发文表示，66岁的婆婆心疼大儿子一家过得辛苦，每个礼拜买了3、4千元的菜，从台北坐高铁到台南送给儿子，但儿子却希望母亲能自己从车站搭车来他家。直说妈，你知道我每个礼拜从家里到车站油钱要花多少吗？不仅如此，婆婆一进家门，大媳妇就要她快去洗澡洗头。婆婆解释我是洗好澡洗好头才下来台南的耶，不料媳妇竟嫌弃的回你刚刚在外面走，有很多细菌，让原 PO 气的直说，当初他们还没买房子的时候，住在婆婆跟她弟弟的家，一家3口怎么一进门也没有去洗澡洗头。此外，媳妇曾问婆婆买这些菜要多少钱，婆婆回答后强调我没有要你付钱哦，媳妇则酸言酸语的回我知道啦，我只是在想她要赚多少钱才能吃到这些菜。原 PO 提到，婆婆每次到台南，不只送菜，还会拿钱给大儿子夫妻，因为媳妇说要帮小朋友存基金，借着小孩的名义要钱，但她私下却又对自己儿子说，阿嬷跟叔叔才是一家人，我跟爸爸还有你才是一家人，我们是不同家的人。婆婆还是从孙子口中知道这件事，难过不已。原 PO 表示，当初大儿子想买房但没钱，只好向婆婆开口，还带她一起去看房子，更保证自己买房后一定会把母亲接来同住。婆婆想说退休后能看孙子，就这样帮忙付了头期款。事实上，婆婆原本打算退休后台北、台南两边住，小儿子对此没有意见，但大儿子却始终没有表示。直到某次媳妇载婆婆去高铁站时，直接表明你要过来住是不可能的，更说婆婆的言行举止会影响到小孩，要婆婆去看心理医师等。大儿子知道后却拒绝叫老婆为这番言论道歉。种种的一切让婆婆心灰意冷，自此跟大儿子断绝联络2年多。虽然跟大儿子夫妻断绝联络，但婆婆跟孙子的感情很好，祖孙俩常偷偷透过 LINE 联系感情。近日因为土地问题，大儿子又打电话向婆婆哭诉，表示自己最近很辛苦，希望婆婆能帮忙问一下财产的事。厚脸皮的程度让原 PO 气炸，但她也透露，婆婆只是喜欢孙子，其余的根本不想理会。